寻爱乐的人，在乐团里面就是找到自己的方向，然后找到自己的未来。然后就是其实从表演到现在也很久，然后你们还站在这里，其实就是也看得出来你们是就是爱乐的一群人。然后当然在这条路上一定会有很多阻碍啊，像是什么爸妈什么什么什么课业啊，什么感情啊，什么都有啊。然后可是在希望你们在这条路上可以跟我一样，就是找到自己，然后找到自己的未来。这首歌是今天那个六校联展北热的最后一首歌，但这绝对不会是北热的最后一首歌，名为地球的伟大列车。Kura